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，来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情感导师是谁。他们是情感导师莎娜老师，欢迎；情感导师严品红老师，欢迎；情感导师陆琪老师，欢迎；情感导师新唐米娜老师，欢迎。来了解一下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，各位请看。我们分分合合已经32年了，现在两个人都退休了，相处的时间变得越来越多，矛盾也越来越多。我总想趁着还能工作，让他再多挣点钱补贴家用，但他却总是推三阻四，花钱也大手大脚，对我也不够关心。我现在也不知道这段婚姻该不该继续下去了。有请这对夫妻，有请。杨先生59岁，来自四川，退休，有请。马女士53岁，来自四川，退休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结婚是30几年？大概33年。你确定是33年吗？确定。确定啊？确定啊。你们中间不是还离过一次吗？嗯，对。啊，就是，那你不能说你33年。啊啊，对对对，嗯。哪年离的？当时是97年离的婚，结婚的是1991年结的婚。哟，当时是在绵阳的人民公园跳舞认识的。九一年就在人民公园跳舞啊？对。哎呀，风华正茂，公园跳舞，这就好上了啊。嗯，然后他就追求我，当时的时候我的家境没他的家境好，他就不顾父母的反对跟我结婚了。啊，后来为什么到97年就分开了呢？都说相爱容易相处难。哎呦我的天。相处的时间比较久，就是有很多的矛盾，而且我们的思维的观念想法也不一致。啊，那个时候刚好怀孕，有一次的时候中午我就是来不及做饭嘛，因为那个身体就不怎么好，当时他就非常的生气。因为我当时年轻，上班很辛苦，回到家里冷个冷战，年轻人嘛好气比较旺，说了他撵出了家门。哦，你就把人撵出了家门。对，那是得跟您离呀。谁提出的离婚？当时是我提出的。啊，因为我就感觉他这个人太怎么说，没有修养。那件事对我深深的伤痛，我当时是穿着一只拖鞋出的门，伤了人家了。就是，离婚多久之后复的婚啊？为什么跟他复婚呢？是因为后来呢，慢慢我的家境就比他家境好了。有。当时我想，我当时家境没好的时候，他不顾父母的反对跟我结婚，滴水之恩当以涌泉相报，这是我做人的原则。你不是涌泉把自己都报了，你看。对，我就是以报恩的思想跟他复婚的。悠悠把自己说的，这个复婚之后过得怎么样？我们当时很平淡，在一起的时间就比较少，因为他上班嘛，我自己就做了个小生意，在一起的时间就少一些。嗯，矛盾呢就稍微要少一点。嗯，平平淡淡就过嘛，就过了退休。哦，平平淡淡。又过了那么几十年，好吧。对，小片里面现在把你们的矛盾已经说出来，您是希望他继续工作是吧？对，因为我感觉哦，就是退休在一起的时间就比较多，他这个人呢，自从呢学会了网购，凡是便宜的东西就不断往家里买，牙刷批发，牙膏批发，纸巾衣柜，我就说你再便宜就要有计划。因为我在家煮饭啊，买菜啊，但是我所以我呢都比较想节约这个钱。看人家知道吗？我不能挣了，但是我可以节约，是吧？对，家里我打理嘛，我多买一点嘛，有啥不行？但是有些东西根本就没必要买了，比如说他感觉这个衣服挺便宜，还买几件，他说他在节约，我说你那个叫浪费。我问一句啊，你在网上给妻子买过东西吗？没有。这是核心，你得给人家买几件，人家就不说了，对吧？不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我认为实用才买。那您希望他找个什么工作呢？我就说你老是乱花钱，那你都能有经济的支撑啊。啊，你得上班啊。我退休的愿去就是个保安的工作。你去保安还是？我去。您到哪儿做保安啊？是个幼儿园。哦，上半天休一天。嗯，而且工资还是1800，我觉得可以嘛，相当于就是玩着玩着挣钱，就生活就充实。啊，我就说你去嘛，反正你在家没事。为什么我不想做？年轻的时候我在一个小区当保安，干了几年过后我实在干烦了。调肥减瘦是吧？对。哎，对，承认了，我们就这样了。我们躺平了。
我们可以享受生活了，都退休了吗？也没啥错。但是他工资才2000多、啊、他又喜欢购物、嗯、又喜欢消费，那个根本就不够。啊，好好好好，听懂了。这是关于退休之后要不要工作的问题。那你们俩退休之后两个人能玩在一起吗？就是玩也玩不到一起。啊，您喜欢耍啥？我喜欢散步，还喜欢就是唱歌。他呢？他就喜欢打牌。我们打牌是像我们都是退休的，每天老年人在一起玩还是扑克，拉拉家常啊，这是一种乐趣。他不喜欢，他喜欢的是唱歌，还有就是打扮。那你陪着他一起唱呗，年轻人不是一起跳舞认识的，也一起跳去呗。问题是他现在他不喜欢跳舞。我有的时候去唱歌的时候，你可以给我摄像啊，没就是我一个人去。他叫我去给他摄像，我不会，等错了第二抱怨。哎呀，你可以学呀。那你看你这个就是偷懒嘛，难怪呢。还有啥让你不满意的？还有就是他那个人情世故方面。嗯，我这个人呢，我认为我还是比较爱面子。比如有一次，第二天还是他的生日了，就是在电梯里面，同时还有一个人也在电梯里面。当时的时候，他就买了件衣服。他就问我这个衣服好不好看，我肯定在外人面前我给面子，我说会买好看。他怎么说？你要不给我买个东西？就说让我这别人面前好没面子嘛。因为我跟他结婚了几十年，他从来也没有跟我说买一样东西啊。在我们耍朋友的时候，我给他也买过，但是一句话，我给他买的东西不好看，所以说后面不再去行想这个事了。听懂了，点人家嘛、啊、对吧，结婚这么多年你给我买过吗？我给你买过，但是你不喜欢，是吧？对对、啊，这个我觉得不叫不懂人情世故吧。还有包括他到他弟弟家吃饭，隔一天就是我说你如果经常去吃饭的话，你需要买点东西吗？我们中国人就是个礼尚往来。是的，是的。空手去，我都不好意思去。后来，因为为什么我不给我弟弟买东西过去呢？因为他年轻的时候人不懂事，我时常在帮助他。兄弟情深哦，对对对，不在乎这个啊，对啊，哎，但是您看不下去。那您就买着去呗。但是啊，他就说我想的多。哦，听明白了，这叫不懂人情往来。还有啥？因为我跟他的妈妈是关系处得相当的好啊。嘿，他也很奇怪。有一次我爸爸生病，我就说趁着你最好表现的机会了嘛，你去照顾我爸爸，他喜欢钓鱼。我说你钓鱼就几天的时间，你不去钓就不够了吗？我的老丈人生病的时间，他跟我说了的。当天我得去了医院，到了医院过后，我看我老丈人坐电梯下来。结果我问我老丈人，你买饭的时间给我打个电话，我就说了这一句，让我老丈人听进去了。我老丈人给他打电话，他一个电话打起来，怪了我一身包。可不得怪你吗？人家生着病呢，您这去医院看人说有事给我打电话，没事我先走了，不就这意思吗？搁谁谁听了心里舒服呢？对对对，所以当时这个事啊，我也知道错了，所以要把这些事儿综合在一起，所谓不懂人情世故就成立了，对吧？嗯。哎呀，你这个心里抱怨很多，对他你心里不是在小片里说你也有很多痛吗？你的怨是来自于什么？因为我在外面打工的时候，不小心我的这个腿呢，受了伤，第一时间我给他打电话，刚刚说了几分钟，他就把电话给我挂了。不在接受治疗的时间，他没有在医院待够一个星期。您觉得他照顾得不好？我出了院之后，我说我回家，他说他没有时间。他只好回到我母亲家，让我70多岁的母亲来照顾我。你像我正在做生意，而且我们家的大小事情都是我，房租水电，如果是我不去的话，那么就是亏损，白天黑夜都要我去守。而且我白天我去看他的，他妈妈没事，我觉得你妈妈在那个地方院里有饭可以打饭，我是这样认为的。你为什么一定要我去给你端过来？你说我去玩为了照顾你，那可能是我不对。我为了挣钱，为了这个家，而且我们孩子还小，那个时候读书要钱，房子要钱，诗和远方是必须要物质作为支撑的。听懂了啊，这算是一个解释。还有啥痛现在都说出来。就是我弟弟离了婚，他找到我，他哥我想买一个车，他钱不够你给我投资，我说行，来网约车，让我跑白天，他下了班他都来跑晚上，不是还借了些钱吗？我们两个人挣到钱都来还这个钱。后面他那个妻子要想找他复婚，他投了15000，把这15000退出去。我说行，找到我爱人。我说
我弟弟他要退出这个一万五啊，不行，我不给，我后面变黄了，找我母亲借了一万五啊，是吧？我把钱还给我弟弟，我都每天跑那个网约车跑到十一二点，后来我把账刚还完，他的车子问我要钱，我账还完的问我要钱，我一下这个不想再跑了，心凉了是吧？哦，心凉了。因为是这样的，他当时要跑车的时候呢，家里开支就我开支，然后他把钱还完过后，然后我就跟他说，你现在你钱还完了，那么就应该存一点钱，让我给你存起来，我知道你就是经济上那个用钱没有计划，如果你不愿意让我存钱的话，我说你存私房钱我都不反对。好，我有几个问题想问问啊。结婚这么多年来，家里面的主要经济支柱是谁啊？你认为是谁？两个人都真的要。您这在退休之前干过几份工作呀？我在外面跑个销售，搞个维修，在小区搞个水电维修。就是说一辈子其实不是特别稳定的工作。那您这买卖做的是什么呀？我就做副食，还有点小百货之类的。所以你们家这么推算下来，你应该挣钱比他多是吧？这你承认吗？对。您在退休之前大概一个月挣多少钱？05年出去那个算的是六七百。05年六七百。对。10年以后呢？10年以后是2000多。2000多，反正这一辈子就是肯定，如果单从挣钱来说，你夫人挣的比你多，这你认是吧？对，就家里面的主要开支是来自于他，对吧？对。你们家买房了吗？买了。房多少钱啊？几套房子，都是我做生意住的。这听明白了，等于你们家实际上面顶梁柱是这个嘛？对。那今天来干嘛呢？我就希望他呢，花钱的时候不要因为便宜买东西，而是要因为实际买东西，一定要有计划。人情世故方面哈，包括在我女儿女婿面前的时候，一定要做榜样。我问一句啊，就这个男人你满意吗？不怎么满意。说白了就看不太上他，是吧？也不是看不上他，我认为他跟我三观不一致。不是，那你这坚持了30多年靠的是什么呢？靠的就是因为我们在一起的时间少。所以这个还挺有意思的，靠的是我们在一起的时间少，就接触的少，靠思念过活是吧？那我是不是可以这么理解，其实30多年的婚姻在更多的时间里面你们是在各过各的呀，你在经营你的买卖，他可能在外面打工。对，基本的就这样啊。那你们这个还算夫妻吗？你们的这个情感交流还有吗？就是没怎么有嘞。好了，我说的好多东西是包括知识层面的东西，好多都不懂。你看不上。您来这儿的目的是什么呀？就是希望他不要老是求我这不对。还想跟他过吗？还想。您还想跟他过吗？不一定，如果你再改不了的话，我就真的要去寻找我自己的三观一致的人。就要寻找了。这个心思动了多久了？自从退休过后，因为他工资稳定了，我就认为可以离开他了。明白了明白了，就是您跟他在一起，两个东西支撑你，一个叫报恩，第二个叫社会舆论，你不能在他落魄的时候离开他。你怕别人说你 对吧？不是怕别人说我，良心上过不去。现在离开他良心过得去了，只过得去了，因为他现在有衣食无忧了啊。行，人家要寻找自己的幸福，你放手吗？他若是愿意的话，然后也只好放手啊。只好强扭的瓜不甜，这个确实您内心的真实想法。对，闺女儿怎么看啊？我女儿都不赞成。所以说白了就是，如果闺女儿同意的话，你们俩这个婚姻可能早没了是吧？也许这段婚姻关系应该怎么去调整呢？还有调整的余地吗？我们听听老师们的建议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你俩这婚复的是真的没必要，干嘛要又拧巴在一起？我觉得你们两个人最大的问题是什么？就是你们这个夫妻连最基本的人情味儿都没有，过得太毒了，然后却打着一个婚姻的幌子。那打这个婚姻的幌子，女方有一个足够的支撑点，就是我要报恩。可是你不觉得你这种报恩反而是在报复他吗？就是很简单的一件事情，他腿摔了，你要挣钱就可以不顾他，但是在他住院也需要动手术这么大的事情面前，你依然会去选择我不能扔下我的生意，那可见这个人在你心中的分量是什么样的。相对的，在你父亲生病的时候，你跟他做的是如出一辙的呀，你娶了他，你不就应该跟他是一家人，那就是你自己的父亲应该去照料吗？所以我说你们两个人没有人情味儿，那谈何婚姻呢？所以我说这是第一点，复婚复的没有必要。第二点是
你对他有所要求，要他改变成你期待的样子。其实我给你解释一下，就是我根本不在乎你本来是什么样，你本来这个样子我根本看不上，你呢只要变成我期待的这个样子，我还能勉强跟你撑下去。爱在哪儿？如果说婚姻只是靠报恩，只是靠说我内心良心过得去这两个点去支撑的话，那为什么要支撑这段婚姻呢？我不明白。老夫老妻过到最后，多多少少都会有所抱怨。有一首歌里面有一句歌词，我觉得说老夫老妻说得特别的好，就是嘴巴上彼此嫌麻烦，眼神中关怀那么满。你们两个人是嘴巴上嫌麻烦，但是眼神当中也没有关怀，所以那就算了吧，何必彼此折磨呢？对吧？您可以去追求您的幸福，我不觉得这是错。您也说了强扭的瓜不甜，那还有什么调解的必要呢？所以放手，我觉得对你们来说是最好的安排。就这样。你们30多年的婚姻过了个什么？过了个寂寞。你说对了，但这个寂寞是谁造成的？我相信当初那场相遇，男方看上了女方的年轻漂亮，女方看上了男方的当地身份。最初你们的结合其实就是一种利益交换。嗯，对。但是很多从最初我们有目的的婚姻，人家也能过好。为什么？人家愿意用心去彼此交换对方的情，你们俩都冷冰冰的。我今天看到整场就是觉得两个冰冷的人。所以先生，你别看今天你窝窝囊囊站在这儿，你真的是报应。不就因为她是个外地姑娘小地方来的吗？你就能让人穿一只拖鞋把人赶出去，这可不是记一辈子仇啊。如果是现在她有几套房，你赶得了吗？你不是上赶着追着吗？所以从最初就没有因为你们的结合而让每个人内心变出柔软来，生出善良来，就是那种冷冰冰的情感，冷冰冰的状态。所以今天你们站到这儿，我觉得也没有谁对谁错。女士也一样啊，她生病了你照样对她不闻不问。没有情谊的感情，就是因为有目的有利益相互的交换，那就走不长远。所以我跟莎娜老师意见是一样的，也别说谁耽误谁，离婚可以，反思一下自己的人生，再遇到一个人，把内心真正的爱和温暖给别人，你们就不会孤独终老了。谢谢。环境的变化导致一个人啊，心态会发生很大的变化。所以呢，近几年呢，我们就发现退休之后的离婚率啊越来越高。退休之后为什么离婚率越来越高呢？首先第一个，原来在工作当中本来非常有气势的，非常能干的那些人，因为没有工作了，一下子他那个光环就消失了，这是一个。第二个呢，本来相处少的夫妻俩天天待在一起，所有缺点就放大了。第三个呢，你有时间之后你会出去玩，玩的时候呢遇到各种各样的人，以前遇不到的人现在能遇到。因为我们今天开场之前，我们本来就来聊老了的这个事儿，是吧？我们说我们自己这些人都开始老了，现在有一个词叫初老症嘛，就是人开始第一次感觉到自己老的时候的状态是什么样。他是很服老的，他都不是初老，他是瞬间就进入了暮年。你不是啊，你是连初老都没有初老的一个人啊。我不是在夸你啊，我跟你讲，你知道你的状态是什么，你站在台上状态，我和那个米娜老师一看我们就明白了，就你就属于在外面唱歌跳舞认识一群比他好的老头嘛，比他高大，比他帅气，比他有知识，比他威武，比他能挣钱，比他各方面都有才华，一比较之下完了。所以不是他退休的问题，是你退休的问题。当你不干活了，你有太多时间去娱乐了，这个时候我不会道德审判你。我觉得人追求幸福是没错的，但是有一个问题，你追求幸福你不能贬低人啊。你说我要去追求幸福了，我喜欢别人，我看别人，你看哇，到处都是森林，你那棵朽木我不要了。你不要骂他嘛，你不要先把他给劈一顿，然后把他啪一脚给他踹断了，然后你自己再走，那就有点说不过去了。所以我觉得有话好好说，每一个人都有老朽的那一刻。真正的报恩啊，不是年轻的时候我嫁给谁，真正的报恩是年老之后我支撑谁。
真正的报恩是当两个人真的走不动路，相互搀扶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你和谁在一起，那个时候你那片郁郁葱葱的树林还能不能支撑你，还能不能和你有那几十年的相处的习惯和情感，这是你要思考的。最后我给你一个方法，你要真的不想跟他离婚，你跟他分开住，你们不都好几套房吗？你弄一套房自己住，他只要在这段时间没有跟你住在一起，他就下不了决心跟你离婚，因为他找不到你的错。琢磨一下，就这样。好，谢谢。凭什么你认为只要一个男人娶到了我，就是我？他这么说你的妻子，原因很简单，是因为今天的他自以为很强大，所以他在践踏一个人。在情感生活当中，你是有钱也好，还是有什么也好，不重要，对吧？对于一个家庭来说，谁对家庭的付出多，才彰显了这个人在家庭的地位，这是大家今天恨他的一个原因。他是拿现在自己所谓的成就来压制和践踏一个人的尊严，所以大家会恨你。至少你今天在这个舞台上所有的表述出来的东西就是这样。那么我为什么说特别伤感呢？是因为在这段婚姻当中，妻子说了一句话，我当时心里面就特别特别的凉。他说，我说你们30多年靠什么维持？靠不在一起吗？那这个婚姻就很奇怪了，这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婚姻呢？你们自己去反思和反省，包括你也要反思和反省。真的爱他吗？这个我们也不知道。君子绝交，掩门而去，什么意思？我们如果承认我们是一个
有德行的人的话，我们俩要分开，放在情感里，我不说你的不好，不爱了，就是唯一的理由。轻轻地带上门，给到他在婚姻里面各自法律赋予的彼此的这个权利，离开就好，不要再伤害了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当然，你们说我们还想在一起，希望你们不要再过那么冷冰冰的日子，那样把彼此都消耗了，好吧？让我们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。我希望就是你今后一定要改正那些，我就尊重你。其实我还是尊重你，我感觉还是尊重你。在别人面前的时候，我都说你好，都说你对我非常的好。有的时候你也是比较迁就我，我承认这一点。所以如果是你把那个打牌的时候少打牌，还有就是经济上的话要有计划，那样就比较好。我可能就要考虑一下，不然我可能就要想选择与其改变一个人，不如重新选择一个人。我在这郑重地向你表示，人我喜欢这些东西，但是你不能强求我去改变。比如在生活中，我也想尽量的满足你的要求，希望你能不要鸡蛋里挑骨头都行了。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哎，其实今天这个预测还挺难的，猜一猜。我觉得双出，女不出男出，至少一个不出来吧。说不出，来，我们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，请开门。就特别明显的感觉啊，这是个女皇，所有都是恩赐。我给你情感是恩赐，我吃一口你做的饭是恩赐，我让你改都是一种恩赐，行吧，也是一种独特的相处方式。如果他们觉得好，就让他们继续吧，来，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。我们在一起已经两年了，我觉得我们两个人的感情也比较稳定，家里也催得比较着急，就希望我们明年可以结婚。随着交往时间越来越长，我就发现他总是在欺骗我，这让我很没有安全感。我多次和他商量结婚的事儿，他原本是答应了的，但随着结婚的日子越来越近，他却反悔了。在结婚这件事上，我觉得他就是在一步一步的套路我，让我心里真的很犹豫，我也不知道我们的未来该怎么走下去了。有请这对情侣，有请。小文29岁，来自山东，公司主管。小斌25岁，来自吉林，自媒体。欢迎两位啊。这个自媒体是做什么？宣传片、微电影之类的。哦，是一间公司的吗？不是一家公司的，但是我们公司和他们之间有一些业务上的往来。哦，谁是甲方，谁是乙方？他是我的甲方。我是他的甲方。哎呀，谈了多久？两年多了吧。两年多啊。对。想结婚？想结婚。为啥不想结？我觉得两个人
结婚嘛，你情我愿的一个事儿。刚开始我确实是同意了，但是现在我觉得两个人在一起最基本的就是信任，信任又来源于什么？信任来源于不欺骗，对不对？哦，他骗你是吧？不止一次的骗我呀。啥事儿骗你了？拿我们俩最开始在一块儿吧，我们俩刚开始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们俩有一次要约会，嗯，他们公司是5点下班，然后我就问他，我说那6点行不行啊？突然跟我说不行啊，今天7点吧。我特疑惑，我当时问他，我说之前都是6点，为什么今天7点啊？跟我纠结了好久。瞧这劲呢、啊、真是7点就7点呗。是我后来我同意了，我当天也是收工早，我就直接去他们公司楼下等他了，我寻思给他个惊喜。5点10分的时候，我看着他西装革履的出来了，然后他就打了个出租车，我也是沉得住气了，我就跟着他。万万没想到人家争取这1个小时干嘛去了，回家换这身衣服去了。他前脚从那个出租车下来，我就有点按耐不住了，我就直接冲过去了，我说你什么意思呀？他看见我那一瞬间一直在捂着他那个胸前那个牌儿，哎，最后上面写着主管。我说怎么的，升职了啊？升职了没告诉我啊？回来换衣服来了。升职这个事儿吧，我怕今天升职了，我明天我又被降下来了，你是不是特别失望？他就觉得这个事儿我不告诉他我是骗他，他就上升到说啥呢，他说你升职你不告诉我，你是不是怕我花你钱？哎，认识这么长时间，咱俩处了这么久，我对你花钱我犹豫过吗？我不是那么一个小气的人。哦，对，你不小气，那你不小气你去跟你公司的人里说你没有对象，你没有女朋友啊？那你就是想说沉淀沉淀，你有更好的女生能配得上你，所以你升职了，你加薪了，你不告诉我，你是这个意思吗？你看啊，一个小事儿又上升到什么，我要沉淀沉淀找比你更好的了。你这么说你这不是歪理邪说吗？我之所以不跟领导还有同事说我谈恋爱了，我是不想让领导还有同事觉得啊，这个小文谈恋爱了，他会不会把他这个工作经历转移到这个谈恋爱上，对这个工作。好好好，你们俩都想的太多了，你们俩都想的太多了。人和人的真诚在哪儿啊？恋爱当中的这种安全感在哪儿啊？职场当中的这不全是乌七八糟的东西啊？我这听下来，哎，你们俩还真是一对儿。就这件事儿的这个出发点，整个思考树，你发现它是交织在一起的，都是把一个事情往坏里想啊。行，这算欺骗，还欺骗过你什么？手机那件事儿。他当时出差的那一段时间里啊，白天从来都不给我发消息。结果第4天的时候，我跟你视频，他靠在那个床上这么照着他自己，往那一歪，我就发现他旁边有一个手机。我就问你了，你屋里有人呢？他说没有啊。我说那你旁边咋有个手机呢？啊，没有手机啊。我说我都看见了，你怎么就能没有呢？光有没有手机这件事情，我俩拉扯了能有5分钟。不，这是个什么破事儿？有没有手机啊？有。那为什么睁着眼睛说瞎话？其实老师，这个事儿吧，也是一个小事儿，就是我当时出差了，然后我换了台手机，我俩视频呢，他就看见这手机了，我就怕我没有给他买，我自己先买了一个手机，我要告诉他的话，他肯定会生气。所以说呢，我就没敢告诉他，我就想着啊，我等我出差回去之后，我再买一个手机给他，完了把这事儿啊从头到尾的再跟他解释一下，不就完了吗？他就觉得，哎，我出差了，你外头有人了，你是不是小题大做了？哎，那要按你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压根我不问你，你多出来一部手机，你屋里必定有人，我问你已经是很给你面子了，好吗？你不跟我解释，你还在那绕来绕去的，这是我的问题吗？我解释了，你说我刚升职了，我是主管，我跟领导跟同事出去出差，哎，我一拿我的破手机。这同事领导都用那种眼光看我，我不得换一个吧？我现在都主管了，对不对？我有我的苦衷啊，你都不理解我，这个虚荣啊！对对对，按他的描述，基本上是这全球100强的企业的主管才能有这种心境啊。除了这个事儿，我是不是再没骗过你了？回去之后，我又给你买个手机，给你赔礼道歉，还给你买口红。你站在这儿，你还能说出这话？你好意思吗？就我们来的前7天，你跟你们领导出去聚会那次，你告诉我你没骗我，那没骗我那是干嘛呢？当时。他跟我说他那个公司的同事要聚餐，他说我10点回来行不行？我说那么多人我给你放宽松一点，11点。我等到了11点在路上，12点半在路上，40分钟的路程，你凌晨2点你才回家。第二天我说你到底怎么回事，昨天晚上我们去 KTV 了。我说你去 KTV 你就 KTV 你跟我说呗。然后我再一翻他手机，人家9点就把包房订好了。其实我也不是说不告诉你，我要觉得我把这个去 KTV 这个事儿跟你说了吧，你想要有领导还有客户，饭局喝酒了，去 KTV 转场还得喝酒，我怕你担心我。第二，我真的怕你生气。不是，你害怕可以不去啊。对呀，你别去呀。不去不行，你说那领导在那儿不去真不行，锅全被领导背了。哎，这个事儿我跟你说，哎，老师，我是不是受到惩罚了？2点多我回到家，我敲门不给我开门，打电话不接，东北的天，12月份，
我足足在外头冻了半个多小时。那你要是不去，不啥事儿没有了。我就觉得现在吧，咱俩什么事儿都能吵起来。他就觉得我脚气大作。老师，我跟他说了800遍，我桃过敏，他都记不住。我给你买的油桃啊。那油桃上面没有毛，是不是？你是听不懂话吗？我是桃过敏，不是毛过敏，行吗？而且他给我买的油桃回来，哎，好，那我就吃。我也是较劲，我吃的当时我整个脸我都起来了。他看到他这会儿知道害怕了，这会儿算是记住了，我桃过敏。你现在啊，你就觉得我不关心你，但是老师我前都说了，我们俩现在什么事都能吵，就是我们俩有一回看电影都吵起来了。为啥？本来吧，那春节我就说路上车多人多，咱提前2个小时出门，但是他呢，他就喜欢卡点，我1个小时我叫了他6回，他呢就躺在那刷手机啊，刷微博就不走，好不容易把他叫起来了，提前半小时出门，老师您猜怎么着？出意外了，路上车我给这刮了，结果电影也没看成，我俩吵了一架回家了，舒服了，得劲儿了啊！不是，我好好的在那躺着6回呀、啊，10分钟敲敲门，10分钟敲敲门，就算这电影咱迟到了看不上，那还能耽误你爱我这件事吗？再说了，喜欢卡点儿，这是我的个人性格，我喜欢卡点儿，这都是我的个人习惯问题。你呢，你就慢悠这性格，你喜欢把时间留出很长很长，这样属于叫浪费时间。哎，我怎么叫浪费时间呢？我就告诉你，我说这种情况下，像这种节假日啊，咱们早点出门，是不是？兴许啊。咱们就路上不会出这么多事儿，我就跟他说这个事儿的过程中，哎，把车给人刮了。是啊，你像个唐僧一样在我旁边叨叨叨叨叨。我还是那句话，电影看不成又能怎么样？最后车刮了，也不是全是我的问题吧？哎呦喂，怎么开始追车的责任了？女孩有一点倒是挺清醒的，就这种状态确实还不太适合结婚。他现在，我们俩老师，我们俩现在一吵架。他就说你现在对我的态度没有以前好了，刚谈恋爱的时候你又是哄我，又是这个给我买东西赔礼道歉。他确实对我态度不好了呀，我们俩刚在一起的时候吵都吵不起来，他哄我，现在可能好。我说那行了，我说拉倒吧，别处了，我在这边收拾行李呢。他就突然站我后边了，我以为现在就拦着我不让我走呢，我一回头人家给我叠衣服呢。你是催着我走的是吗？火上浇油，这就是你对我的态度。我是在气头上，对不对？咱俩这个事儿，咱俩能解决就解决，是吧？你别上升到让那个叔叔阿姨掺和进来。那你压根别让我走，对不对？那他可能好，他送我到电梯门口，告我咱能不能别走？你这是干啥呢？你拦我一下咋的了？哎，这么的啊，咱俩以后再吵架，你要是前脚走啊，我就后脚把17我就送人。你是不是个男的呀？17是谁？17是我俩养的一只猫。哦，你看见了吗？这就是一个男人不负责任的态度。他对猫都能这么不负责任，他何谈对我呢？完全跟那个不搭嘎。再说了，这个猫吧，他还咬我挠我，这胳膊上都是他挠的。他怎么他挠你了？不还是因为你懒吗？我出去大概7天，7天你都不给他剪指甲，能给你挠成那样，又去打针，又去这，又去那的，不就是因为他指甲太长了吗？你但凡勤快点，你给他剪剪指甲，对不对？他不就不把你挠成那样了吗？对对对，我不勤快，家里的家务大大小小的，我让你碰过吗？一提到这个做家务这个事儿，老师，我想起来一个事儿，特别让我生气啊！那天早上起来，我一看，想娶人家，想娶，但是这个事儿，想娶老实点啊，但这个事儿啊，接着装啊。你这么爆发，他肯定没法嫁给你。小事儿就别在这儿说了，说点大的吧。其实我觉得这个事儿挺大的，我挺生气的啊。因为早上起来之后吧，家里头哪儿都是猫毛，我就把那猫，我打扫卫生的时候，我把它放笼子里了。我弄了一早晨，连口水都没喝呢。我一回头，您猜他怎么着？他把那猫把17从笼子里放出来了。我刚把家里收拾完，你啥意思？你这么不珍惜我的劳动成果的吗？咱首先说啊，猫它就是个自由的东西，你就得给它放出来。咱们两个平时上班工作，它得关着；晚上睡觉，它还得关着。好不容易休息，你给它放出来活动活动。你干了一天活，我承认你很辛苦，是你很厉害，你很棒。17，他很厉害，他很棒，他很辛苦，你干嘛不搭把手呢？我现在听他们聊天，我就不知道为什么不是说相爱吗？非要娶一个祖宗回家吗？我就说，哎呀，你很辛苦啊，你很棒啊，然后什么活都不干。再霍霍，然后你心里还说这是个大事儿啊，我受不了。那你为什么非要在一起呢？是不该结婚，还有什么大事儿吗？咱们说大的吧。我想把这个17送走的更主要的一个原因还是为他好，因为在我们俩还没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不知道他对猫毛过敏，我觉得他天天抱着这个猫对他也不太好。另外，因为我们俩见完家长之后，我们这边已经准备婚房了，还有就是说我们马上要搬到婚房之后要准备一些
这个新的家具啥的，把猫弄回去之后，它会把这些家具咬坏。还有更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啥，如果说我们俩以后结婚了，我们俩肯定有自己的宝宝，这个猫身上它会携带一些这些寄生虫啊、细菌啊。它携带什么我不管，但是你可从来没跟我说你要孩子这件事。我从跟你在一起的时候我就告诉过你了，我不要孩子，你不要上升到这么高的高度。我就算没有十七我也不要孩子。行，这接受吗？我觉得以后你再考虑考虑，别咬着后槽牙。不接受就不能走在一起啊。其实老师，我不是说不接受，我觉得作为一个女人，作为一个男人来说，我们来到这个世界，我们以后肯定要是为人父母的。我觉得不为人父母，这一辈子肯定是不完美的。你说这句话得罪的可不是我一个人。哎，你们今天来的目的到底是啥？我觉得老师怎么说呢，我们俩自从见完家长之后吧，双方的家长对我们俩还比较满意，我们这边呢也买了婚房，然后一些家具包括这个装修风格都是他喜欢的。之前我跟他说，我说你嫁给我咱们要结婚，他刚开始是答应的。现在呢我跟他说这个结婚这个事儿，他现在是完全是拒绝的。你要不跟我结婚了，我这个装修的风格都是照你做的，我以后打比方说我再找女朋友人家不喜欢，我是不是还得买一房啊？你把话聊到这种地步了是吗？你的房子我买了行了吧，你再去找一个女朋友，你误会我的意思了，去跟你一样的去按他的喜好去装，你如此恶性循环下去就好了，你还能挣点呢。哎，我想问问你啊，你觉得你们俩合适吗？我一直秉承着一个，就是两个人在一起挺不容易的，我觉得有矛盾有摩擦很正常，可以解决。解决怎么解决？把这事儿拿出来说，说完了之后改，这是解决问题的根本。有些事儿说得清楚吗？每个人认知都不一样，这就充分说明不爱嘛。我们不是想改变谁的什么想法，我们只是希望双方能够透过你们发生的事儿，冷静地去审视你们之间的关系。就这些问题出在哪儿？你不是一心一意想结婚吗？那你在婚前你得考虑清楚啊，这段婚姻会带给我什么呀？我要跟这个女性走一辈子，她的很多东西哪些是我能接受的，哪些确实是我完全接受不了的呀？你们这样，你们先听听老师们的建议好不好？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你俩这婚还真是不能结，在这个世界上有太多的事情是假借了爱的名义，所以我们要区分爱和假爱。我觉得你们两个人对对方的这种感觉，可能在一开始的时候可以称之为爱，但是慢慢的到后来，你们两个人的之间的爱是越来越少。爱是什么？当我深深的爱你的时候，我是深深的理解和接纳你的，以及我尊重你的，我觉得这是基本和前提。现在你们两个人其实对对方都没有太多的尊重，尤其男生从来挂在你嘴上就是我觉得你老是小题大做小题大做，为什么在你那儿全都是小事儿呢？因为他在你心里压根就是个小事儿。最严重的就是升职这件事儿的隐瞒，升职这事儿不是第一天通知你吧，早就会有预兆吧。你能够在心中把这种喜悦在自己最爱的女人面前隐藏那么久，我觉得这事儿听起来有点可怕。在爱的人面前能够做到喜怒不形于色，那我拿什么信任你？你在我面前都是在演，都是在装，我还敢嫁给你吗？所以我说这婚千万不能结。就这样，吵架也是情感当中的一种交流方式，但如果总是吵，彼此不能包容，那就是你们情感的方式一定走到了死胡同。看起来你们的情感就是在往死胡同走啊，所以干嘛不给自己留条活路？女生，其实你是个挺掩饰不住自己感受的一个人，你太单纯了，所以他把你看得明明白白的，他觉得你每次吵架什么生气都不算啥，最后还是会被我改变的。这不是不结婚现在也愿意结了吗？他现在的困惑是怎么我弄着弄着中间跳出来说又不想结婚了呢？但他心里始终认定吃定你，你最后会听着他的跟他成家，最后连哄带骗你再给他生个孩子。所以如果你想找一个欣赏你的人，支持你的人，真正爱你的人，他不是，他只想找一个最终成为他想要的样子的女人。如果你还想保持自己的个性，那我觉得你要主动离开。所以其实爱情也很简单，找一个支持我们的人，理解我们的人，让我们成为我自己想要的样子的人，这就是美好的爱情。
如果你发现在这个过程当中我总是不愉快，我总是被他去调整，我老是觉得哪里很别扭，那就是不好的爱情。所以我觉得你要做的是主动离开他。我看你再这样下去，猫你也留不住，最后你人也留不住了，自我也留不住了，就是这样的结果。所以你今天能反抗我还是挺高兴，但我想给你的一点建议是，其实你太刚了。有时候女生，不光是女生，男生也一样，多一点温柔会收获多一点的幸福。你太刚了，你所有事情都是刀子扔出去，你也不管能不能收回来，所以你会在情感当中很吃亏。所以无论你们俩将来何去何从，以后再遇到爱情，学会掩饰一点自己的锋芒，以柔克刚。谢谢。你们两个人啊，都是严重的心理问题。你呀、啊来工作里头没有说我参加一个什么成人高考啊，或者用其他方法提高一下自个儿的学历呢？我觉得可能我在上学的时候已经错过了这个机会，可能我现在需要做的就是往上爬，多挣钱。那么你通过什么方法提高自己的学识了呢？可能就是刷刷视频啊，就是这些。所以你没有。我不是一个学历至上者，但是我认为一个人学识越少越偏执也越固执，他的这个固执来自于他自己的思维，因为接受过的这一些教育和他所有能够填充进来的思想在这里，这就是你们两个人最重要的区别。姑娘，不是来自于学历的高下，而是学识的多少。
你现在所有的愤怒也好，咆哮也好，其实就是像穿了那双不合脚的鞋，疼，人人都看不出来你有多疼，你自己也觉得我脱了吧什么都没有，而且为了体面暂时不能脱，但好疼啊，于是坐立不安，于是站没站相，于是整个人都让人觉得好像他怎么了，快要崩溃了吗？这段关系你不熟识，你应该早一点结束，你不应该再对这段关系存有任何的侥幸心态，他不是你能靠得住的男人，可能他会是其他的女孩，弱一点的女孩，符合他的三观的那一类的女孩，跟他一拍即合的女孩靠得住的人，那一类的女孩不会揭穿他一个又一个的谎言，会看着谎言的尾巴从面前划过都不会伸手揪住他，那些女孩会，他只要下班回家，只要每个月交钱回来，只要结婚，只要我们俩愿意一起买房子，我愿意跟他生孩子，想生两个生两个，想生三个生三个，他要的是这种。你对于他来讲就像他养了但想放弃的猫，早一点结束这一段关系，不管婚房你买下来还是不买下来。而对于你来讲，你里头有很多很讨人厌的地方，这一些地方将来无论哪个女生跟你在一起，我觉得除非她睁只眼闭只眼，否则这一生与幸福无缘。我特别厌恶一个人张口就撒谎，我也很厌恶一个人在被女朋友揭穿真相之后不局促不不安，反而理直气壮找出一堆说辞来对付。我更厌恶一个男人无论是在自己的社会处境上、经济环境上，甚至对异性的一些暧昧上，各个地方都在藏匿自己的小心思，经济不透明，单位环境不公开，对女同事有的这一些小关怀也都背着自己女朋友来，一个处处藏一手的男人，谁嫁给你谁倒霉。你现在只是到了一个适婚的年纪，但不代表说你真的能够做一个靠谱的丈夫。如果你不想经历一段破碎的婚姻，让女人愤怒地离你而去，那么等你改好了以后再去找一个好女人向她求婚，让她嫁给你。而至于您婚不婚，有的时候来自于我们当下的决定，他也许不成熟，但那就是我们当下的决定，尊重他就好，不需要硬为了任何人而去发生改变。男生，我知道男生今天准备了一个小片儿。对，今天对吧，我是想等老师们都说完之后我再问你，就是你听了老师们的这些话之后你还放还是不放。老师们说的对，我觉得我听完之后更通透了一些，可能我们两个人在相处的时候有一些我做的是不对的，